今天星期六，周末，带着 Angel 和小妹妹来逛 Santa Ana 动物园。动物园真的里面好多动物我都没有看过，蛮有意思。活到老，学到老。是2022年1月29号吧，应该是星期六。你们自己走，到处玩多好。哎，看见这边有一个什么东西呀？这边有一个什么玩意？食蚁兽，看食蚁兽。哎呀，食蚁兽跑了。食蚁兽，上次我也看过食蚁兽的。哎，来了，又来了。食蚁兽，看见没有一个食蚁兽？哎，食蚁兽，嘿嘿。